果然官配就是甜。姊妹上综艺频频偷看一旁的邓为，两人眼神对视真的太令人上头。是这样的啊，现在呢这个大家都知道他们三个在剧中的人物关系，邓为先请提问。那么这也不奇怪，为什么当主持人 Q 到姊妹男朋友时，一旁的邓为会如此的紧张和手足无措了？而当姊妹在综艺中放弃小狐狸，选择向柳潭健次作为搭档时，邓为的小表情也很有趣。果然妖精最大的粉头就是邓为。即使是当长相思扫楼时，邓为也会频频请示姊妹的意见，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家属行为吗？谁懂啊，家人们，这俩人笑点都一样。我是别人的吗？可以，反正就是四人赶紧跑，家属赶到棚了。甚至就连长相思直播中被姊妹 Q 到，邓为也会秒变星星眼，两人真的太有默契感。那狐狸不也今天的小副本吗？不知道，今天小副本应该是什么？邓为对杨紫的双标到底有多令人上头？同时面对女演员的彩虹屁，对其他女主就是礼貌敷衍，但到了姊妹这里就是句句有回应。我脸比你脸大，长得也比你丑，身材还一般，你这么完美，我只能在梦里才能和你这种人拍戏。而你别以为小狐狸平日里就是高冷男神，但到了小猴子身边就秒变小奶狗，这一句姐姐简直不要太腻歪。即使是上直播，小狐狸也会娇羞的叫小猴子姐姐，这个甜度你品你细品。就是叫姐姐吧，想要喊的害羞了。叫一下姐姐，姐姐，我自己害羞。姐姐好的，姐姐。杨老板甚是满意。好的，姐姐。不过最为让人上头的，还是姊妹对小狐狸的偏爱和例外。在直播中，小狐狸就遭遇了来自两位情敌的攻击，但都被姊妹霸气反击回去了。毫无意义，完全就是一个误会。渣男，你小心说话。也难怪在长相思见面会上，只有小狐狸一人向姊妹爸爸打招呼了，活该你小子有媳妇。对杨紫的双标到底有多明显？面对剧组其他女演员编辫子，小狐狸就是尴尬敷衍，但到了姊妹这里就是满眼星星宠溺微笑，这表情管理真的是疯狂下线。哎呀，不用解，又不看你。不过这段戏里还有一个小细节，是邓为记得姊妹的双马尾造型，看来小狐狸是姊妹的实际小迷弟。
要不然也不会在长相厮杀青时对姊妹恋恋不舍。小狐狸这个回眸简直不要太好磕。甚至是在直播时看到小妖向十七表白，他也会嘴角疯狂上扬，这发自内心的喜欢是掩藏不住的。我喜欢你。我现在看见一个稍微有丢丢羞耻。那么这也不难解释，为什么小狐狸会在直播中疯狂喊杨子姐姐了。乔邓维这害羞的小模样，你就知道两人有多甜了。即使是在直播中被姊妹 Q 到，小狐狸也会满脸的开心。对此你觉得邓为杨子新剧般配吗？欢迎留言讨论。